欢迎来到一个关于钱及个人成长的频道。哈喽，大家好，我是欧巴，这里主要是在分享一些学校不会教，而成功人士都会有的财商思维及有关个人成长的行为心理学与优良书籍。什么是舍恩定理？不知你在生活中是否有人说话条理分明，走路稳健有风，不管在工作或为人处事上总是透露着无比的自信。他们不必经由别人的称赞来提升自信，不会吹嘘自己的成就与攻击，对于自己的长处不会高调宣扬，并且能正视自己的短处与缺点。他们在犯错后能虚心接受批评，且不会因此自怨自艾。他们不会嫉妒他人的成功，反而会仔细分析对方成功的关键，并从中学习。遇到困难时也不会害怕向他人求助。他们从不会惧怕改变，通常会经过反思检讨来改进自己，不会因此陷入无限的懊悔。他们勇于接受挑战，并不害怕犯错。这些人通常都是在事业上有所成就的人。如果你深入仔细探讨，你会发现他们不是因为成功而自信，是因为自信而成功。这就跟今天要谈到的舍恩定理有关。舍恩定理的大意是，对自己的事业怀有信心，相信自己乃是获得成功不可或缺的前提。虽然想要成功还需要具备其他因素，但这些因素都是建造于信心的基础之上的。如果你对于舍恩定理有兴趣，或是想知道自信与成功之间的关系，那就请你将这部影片看到最后。看完你就会知道，为什么有自信的人容易成功，做事得心应手，如有神助；没自信的、自卑的人容易失败，做事四处碰壁，磕磕碰碰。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这个频道，或是喜欢这类的影片，欢迎订阅我，并帮我打开旁边的小铃铛，以确保你不会错过这些资讯。我每周都会准时更新，免费分享富人、有钱人、企业家的财商思维，以及我所阅读过的一些好书。就算你再忙，都能用10分钟快速得到这些资讯，与时并进，让你在这个日新月异、资讯爆炸的互联网时代不会落后于别人。舍恩定理的来源。舍恩定理是由美国麻省理工学院教授唐纳德·舍恩所提出的著名经济理论。唐纳德·舍恩是美国著名的哲学家与美国反思性教学思想宣导的核心人物。人是有思想的，一个新的思想、新的想法，只有在真正相信他的人手上，才能利用其创造出更好的价值。意大利著名历史学家克罗齐说过，一切历史都是思想史。历史的发展过程，就是新思想不断取代旧思想的过程。所以，每一个新思想都可能为你带来巨额财富与巨大成就，就看你能不能真正相信它，并积极地将其转化为行动力量。选择投资标的、创业过程、经营公司及追随人生导师等，都是在我们生活中经营相信的很好例子。舍恩定理的启示：与自信相对的就是自卑，而自卑就是人生最大的敌人。它会埋没你的聪明才智与创造能力，使你无法充分发挥自己的才能，也是让大多数人一生碌碌无为的原因。所以，自信是成功的必要条件。自信是发自内心的自我肯定与相信，无论是在人际关系或是在工作事业上，自信都是非常重要的。你想想，如果连你都不相信自己了，那要如何让他人相信你？自卑是成功的拦路虎。自卑是属于性格上的一种缺陷，让人对自己的能力做出极低的评价，总会哀叹世事不如意，老拿自己的弱点跟别人的优点比。自卑会让人产生消极的心理。你想想，在一个自卑的人身上有办法看到正能量吗？身上充满负能量的人，做事有可能会成功吗？人生有可能会有成就吗？想法越是消极，身上就越充满负能量，做事就越会失败。然后想法就更是消极，身上就更是充满负能量，然后做事就更是失败。就是这样的恶性循环，才导致他们成为失败的俘虏及被轻视的对象。严重一点的，还会导致一个人颓废落伍，性格扭曲。会造成自卑的原因，通常都是不认识自己，不了解自己，对自己有所误解，才会产生瞧不起自己的消极负面心理。想要不再被自卑感绑架的话，就要正确的认识自己，要知道尺有所短，寸有所长，
要清楚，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短处，也都有自己的长处。你想想，凡事都拿自己的短处去跟人家的长处做比较，能有自信吗？若是都拿自己的长处去跟人家的短处做比较，还会自卑吗？如果能将我可以，我能行的心理暗示不断地渗透到自己人生的各个方面，那便能撞击出生命的火花，就能培养出阿基米德给我一个支点，我将撬动地球的那份自信。一个自信的小故事，有一个人，他把所有的财产都投资在他的事业上，由于08年的金融海啸，导致他的企业经营不善，而手头上可以用来周转的资金又远远不足，所以只好宣布破产。哦，对了，他叫做小明。事业的失败让小明非常沮丧，一蹶不振。于是他离开了妻子儿女，成为了一名流浪汉。小明对于自己的失败始终无法忘怀，终日沉陷在自责的无限轮回，而且越来越难过，后来甚至想跳湖自杀。在一个偶然的机会里，小明看到一本自信心的小书，这本书给他带来勇气和希望。于是小明决定找到这本书的作者，请作者帮助他再度站起来。当小明找到作者，并向作者述说他的故事后，那位作者却对他说：“我已经以极大的兴趣听完了你的故事，我也希望我能对你有所帮助，但事实上我没有能力可以帮助你。”小明的脸色瞬间惨白，低下头，喃喃地说道：“这下子完蛋了。”作者停了几秒钟后说道：“虽然我没办法帮助你，但我可以介绍你去见一个人，他一定有办法可以协助你东山再起。”刚说完这几句话，小明立刻跳了起来，并激动地抓住作者的手，说道：“看在老天爷份上，请你带我去见这个人。”于是作者把小明带到一面高大的镜子面前，用手指着镜子说：“这个人就是我要介绍给你认识的，在这个世界上，只有这个人能够使你东山再起。你现在有2个选择，坐下来彻底认识这个人，或是跳进密歇根湖。因为在你充分认识这个人之前，不论是对于你自己或是对于这个世界来说，你都将会是个没有任何价值的废物。”于是小明向前朝着镜子走了几步，用手摸摸他长满胡须的脸孔，对镜子里的人从头到脚打量了几分钟，然后又退几步，低下头开始哭了起来。几天后，作者在街上碰见了小明，说真的，没仔细看的话，几乎要认不出来了。他走路抬头挺胸，步伐轻快有活力。小明将自己从头到脚彻底打扮了一番，整个人是改头换面，焕然一新。不知道的人会以为他是哪个事业有成的企业家。小明说道：“那一天我离开你的办公室时，还只是一个流浪汉，然而我在镜子里找到了我的自信。现在我找到了一份年薪3万美元的工作，而且我的老板还先预支了一部分钱给我的家人，我现在又走向成功之路了。”小明还风趣地对作者说：“我正想要去找你，将来有一天我还要再拜访你一次，我将带上一张支票，签好字，收款人是你，金额是空的，由你填上数字，因为你让我有机会好好的认识自己，你真的是我的贵人，谢谢你。”小明说完便转身走入芝加哥拥挤的街道。自信是成功青睐的人，自信就是自己相信自己，只有相信自己，别人才会相信。在工作上，你提出一个企划案，如果你连自己都说服不了，那如何说服你的合作对象？你再卖一个产品，当你无法相信自己的产品，那你如何能将你的产品销售给你的客户？在创业上，你都无法义无反顾地相信自己，那你的员工要如何相信你？那你又如何能成功？在这个社会上，让别人的意志来决定自己生活的人实在不少，没有自信的人就是在现实生活中放弃了自己的权利。他们把一生中的几个重要选择通通托付或交给别人决定，如求学、就业、婚姻。要知道，人生中最重要的就是选择，选择不对努力白费。然而你又把如此重要的选择权交给别人，这不就是说失去了自我吗？当一个人失去自我的追求、自我的信仰那一刻，也就是失去了自由，导致最后变成了一个毫无价值的人。所以没有自信可以说是人生中最大的悲哀。自信是一种非常可贵的素质，
它是你在自我评价上的积极态度，它可以让你的生活变得更加美好。它是在所有的大自然力量中，与我们的个人成长和发展关系最密切的。自信的人勇于面对生活中的困难和挫折，对新事物采取积极开放的态度，能够接受批评，坦然承认错误，表里一致，言行举止表现自如。毫无疑问，自信是让你走向成功的重要因素，它能源源不绝地为你带来巨大力量，让你能从容应对事业或生活上的大小事。好了，今天的影片就分享到这里，有什么问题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如果你可以因为这部影片而获得一些启发，或是能对你日后的生活有一丁点帮助，就请你不吝啬地为这部影片点赞，并无私地分享给跟你志同道合的朋友，让我们可以一起学习成长。如果你还想免费得到更多这类可以帮助你达到财富自由的资讯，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这些资讯了。希望大家在今年都能有所成就，早日达到财富自由。感谢你的观看，我是欧爸，那我们下一期再见。